各位欢迎收听呢节新闻，我是李冠林。学联话考虑趁亚太经合组织在北京开会的时候，上京直接找领导人对话，但是承认未必能够成功入境，详情要再跟其他占领者商讨。曾晓婷报道。周永康在金钟江乐道中大台宣布酝酿中的新想法，就是在下个星期11月5日亚太经合组织在北京开会的时候，上京直接找领导人对话，希望进一步施压。他把球抛给北京的时候，为什么我们不想想是否可以直接去找北京质问，为什么有人大框架不予撤回，去跟世界、跟政府、跟特区、跟北京讲话，831决议必须撤回，如果不是立法会就会否决你的方案，这个是大家都见到的事实。他之后再向记者交代详情，说上京的代表和人数名单，实际怎样表达诉求仍然未定，但是承认未必可以成功入境。確實是未知之數嚟嘅呢個，咁我相信即係如果係入到境嘅話，佢之前係希望可以同即係當國嘅官員直接對話啦。咁如果入唔到境嘅話，咁其實北京亦都係即係俾咗一個即係信息香港人，就係就住啦831框架啦，或者政改嘅未來方向啦，係完全唔會理會香港人嘅意見。示威者就對學聯嘅行動反應不一。政府很容易會說因為人大落閘了，人大不會改，你就不用做任何事情，我就覺得你要試了去找、中央的官員看看他們會有什麼回應。我個人覺得就難一點的，即因為、是不是真的可以，首先第一樣是不是真的有號召到其他人一起上去呢，其實中央會不會理咯。學聯會在未來幾天到各個佔領區同示威人士商討收集意見。有線電視記者曾曉婷報導。立法会主席曾玉成提出大幅提高特首选举提名过程入閘到出閘之间的透明度，他说这样做中央都要冒政治风险，如果中央都不肯，泛民再反对都不迟。他又不肯评论特首梁振英是否适合连任。黄晓莹报道。普选方案最终过不过到，战场不在街头而在这里。我就想不通为什么没得谈，由入閘到出閘是那個程序，那裡是最重要的。他拋出來的方案是低門檻寬鬆入閘，之後要透明開放地競爭，還要鬥民望，如果最終有參選人民望高，中央想不接受都難，那就有個政治風險在這裡，是不是？你如果一個這樣的人物到時是壓倒性，香港的廣大的市民都說這個我們是 最支持的，而竟然要這個提名委員會在那個所謂出閘的時候就刪了它，那這個本身第一你就要賠上了整個選舉的那個認受性。你覺得中央、會不會接受呢？不知道，那才要談嘛。如果你這件事中央又落埋閘，17年之後怎樣，你又不肯說，什麼都沒有，你到時你反對都不遲啊。訪問當日正正是傳出田北俊會被撤銷政協席位的同一日，曾玉成怎回應梁振英這個話題呢？是不是梁先生是一定會做得完這個任期？董先生是這樣說，會不會連任到呢？梁先生董先生都答你不到，梁先生自己都答你不到，誰能夠說得實？如果2017年實現普選的時候，下一任的行政長官一定是誰呢？如果搞不到普選呢？我想都我不知道你憑什麼來到去做判斷，是吧？如果憑他適不適合去領導多香港五年呢？我也沒有一個這樣的身份，沒有這個資格出來說、我認為誰做得好，誰做得不好，不應該是這樣。你自己呢2017年你會不會選特首？我已經說過不會的了。立法會呢？我都不選的了，我還為這兩年我就退出的了。泛民全面不合作的一年，曾玉成說知道政府準備呈交給議會的草案會減少，他寄予議員如果立法會一事無成，社會會反感。這件事是最壞的，或最即是最沒有用的一個策略，互相推卸责任。政府说我们
政策冚唪唥度好晒拎出嚟噶啦，就是、立法会阻住我哋。嗯，咁立法会就话，就是、因为呢个政府，因为咩梁振英点点点，我哋就系采取唔合作态度。嗯，责任唔在于我哋，大家唔会接受嘅。有线电视记者黄晓莹报道。公务员新常会公布最新。